北京昨天取消了离婚三年内买房的限制，两口子不管你们现在有多少套房，但如果离婚了以后有一方是没有房的，那你马上就可以买，还给你算首套。这个离婚三年限购的政策是2021年的8月份开始执行的，当时是说呢，如果原来的家庭离婚前已经有两套及以上住房的，那离婚以后双方三年内都不能在北京再买房。当时出台这个政策的背景是因为地产市场太火热了，那会儿为了抢房真是有不少人通过离婚曲线救国。有数据显示啊，北京离婚人士马上就买房的比例达到了接近14%，跟前两年相比有明显的增高。那这个事儿具体怎么操作呢？比如说一个家庭原来有两套房，那离婚之后呢，就把所有的房产转到其中一个人的名下，而另一方不就变成了单身的了吗？他就有了再买房的资格了。那个时候民政局门口直接都写着买房有风险，离婚需谨慎呐。因为有不少的家庭他一开始就是为了买房钻空子假离婚的，可是到了最后呢反而是弄巧成真了。于是北京就赶紧开始堵漏洞，就出台了这个离婚限购政策。那现在看来，当年被这个政策堵住的人们应该感谢这个政策呀，因为当年要是买成了，现在估计得赔钱了。现如今这个政策不到三年就下架，确实是因为环境变了，因为现在房子真的卖不动了，再继续这个政策也没有什么意义嘛。2月份北京新房成交1143套，什么概念呢？去年2月份这个数据是3400套，也就是说跟去年2月份相比下降65%，而去年3月份的成交更是高达5000多套，所以不用想，今年3月份跟去年3月份相比还会更难看。而且今年的1、2月份是逐级往下降的，1月份成交还有3100多套呢，到了2月份就剩1100多套了，环比也下跌了63%。至于说二手房的成交也是一样很难看的，2月份北京二手住宅成交6393套，1月份是12530套，环比下跌49%，而去年2月份15000多套，同比也下跌58.5%，超过腰斩了都。今年以来其实一线城市已经各种放松限购了，加上房贷利率也在下调，利好是不断的，可是现在房价下跌还是没有止住。2月份一线城市二手房的销售价格环比下降了0.8%，而北京、上海、广州和深圳分别下降了0.9%、0.6%、1.0%和0.5%。那现在北京虽然说取消了这个离婚限购，但是再看一下现在的价格和成交量，估计取消离婚限购之后也没有人会再假离婚去买房了，倒是会不会有人为了卖房而假离婚，好享受着唯一住房的税收优惠，能够更好的把房子卖出去呢？取消离婚限购的政策一出来，就像是任泽平说的，现在结婚的都不买，放开离婚的有多大意义呢？建议步子再大一点，全面放开非核心区域的限购。至于核心区域呢，可以降低个税、社保缴纳年限、首付比、利率，支持刚需和改善性需求。但是即便真按照任泽平的提议做了，估计房价也是很难再出现大幅的反弹了。不过不管怎么说，当下最主要的是软着陆啊，得恢复市场的信心，稳楼市其实是在稳经济和就业呀。几十万亿的地方债怎么办呢？内蒙古给出的解决办法就是借新还旧。这两天内蒙披露了3期再融资一般债券的发行信息，它一共准备发行663.2亿元。这600多亿要拿来干什么用呢？全部用来偿还2018年之前认定的政府负有偿还责任的拖欠企业的账款。这里面有几个信息值得关注啊。首先呢，所谓的再融资债券，目的就是为了融资来偿还之前存量债务的本金和利息的，这些钱不能拿来建新的项目，什么建桥修路之类的都不可以。其次呢，规模663亿，基本上都是在债务框架里的，不是说想发多少就发多少。那内蒙古的债务限额是9979亿，也就是不能突破这个红线，而它目前账面上的债务余额已经到了9339亿了，所以呢，这次的663亿债券是受到严格约束的。第三，还债的具体对象也很明确，就是认定的政府欠企业的钱。像之前不是有新闻报道过吗？现在企业的三角债问题比较的严重， A 欠 B， B 欠 C， C 又欠 A， 而这里面相当一部分的比例债主是政府或者是国企。在9月20号的国常会上还专门提了这个事儿，要求央企国企要带头还债，尤其是欠民营企业的债务。当然了，我们也知道还钱的基础得要是有钱嘛，所以呢，内蒙古这次可以说是迈出了实质性的步伐了。那现阶段为什么会出这样的政策呢？有几个方面的原因吧。首先呢，前面也说过了，政府的欠账可能已经严重影响到企业的经营发展了，那企业受影响的话，经济也会很受影响，包括税收、就业这些的。其次呢，前些年政府也在发债，但当时的利息会更高，政府的还本付息的压力大，现在整体利息降下来了，用低息的新债去替换高息的旧债，不光给地方政府争取更多的缓冲时间，也可以显著的降低他们的利息负担。那么现在内蒙古已经开头了，这马上要到4季度了，估计各地也会跟进。但是需要注意的是，内蒙这次的发债规模是660亿，但它总共不是欠了9300多亿吗？
所以也不可能全部都指望这个。有研究机构分析认为，估计全国的发债规模可能也就是1.5万亿左右，那这个数字比起各个地方明面上30多万亿的债务总规模还差了老远了。所以估计这种债权可能是要解决重点地区的重点问题的，比如说可能会重点关照像贵州啊、天津啊以及内蒙古这些债务负担比较重的地方。那剩下的几十万亿怎么办呢？除了发债之外，其实其他方面也在想办法。像央行啊、外汇局啊，在今年下半年的工作会议上明确的就提出了要统筹协调金融支持地方债务风险化解，还有金融机构也提供过方案，像债务重组、续本降息、补充流动性等等。贵州遵义之前不是有个案例吗？156亿马上要到期的银行债务展期20年，而且前面的10年是只还利息。按照当时的说法是，这个呢是各方友好协商的结果。但是估计啊，金融机构是捏着鼻子签字的，否则能咋办呢？有人可能也会问了，这会不会造成债务货币化呀？也就是说最终都是靠印钱来解决债务问题。反正从目前来看，咱们中国在这个问题上真的是比较克制的，另外我们的通胀水平也比较的低，也还有充足的余地，所以呢一切都是稳中向好。上个月还只能拿到底薪，结果这个月的收入就涨到了10万甚至20万了，这个看上去像是网络爽文的事儿，居然真的在现实里面发生了。甚至很多人都说啊，只要趋势不改变，年薪百万都完全没问题。这个说的就是香港的房地产中介了。有消息说最近香港的看房人数暴增了8倍，甚至有人一口气买了12套800万的新房。这个场面哪里像是买房子呀，感觉买白菜都没有这么多人。那香港楼市之所以这么疯狂的原因是，在2月28号，香港特区政府取消了持续时间长达14年的楼市调控辣招。这个辣招有多狠呢？咱们一线城市主要的调控方法是限购，而香港则主要是加税。最高的时候光印花税就有3种，分别是房价4%到7%的一般印花税，还有5%到15%的额外印花税，最后还有15%的买家印花税。第一种是针对所有人的，后面这两个是专门针对的外地客户，主要就是内地过去的。也就是说，如果你想要买一套1000万的房子，本地人呢要准备大约50万的税款，而外地人就要额外再准备300万了。那为什么这么狠呢？就是因为香港楼市当年太火了，从2007年一直涨到了2021年，连续12年拿下了全球房价最难负担城市的帽子。本地人太难受了，所以呢政府只能出面调控。那至于2021年为什么会回调呢？一个原因是疫情，第二个原因是大环境发生了巨变，外资在大幅流出，楼市股市都在全面回调，还有第三个原因就是本身也确实是涨太多了。然后呢香港政府为了救市，曾经在去年的10月份把相应的税费给减半了，而且把首付比例也给降低了，但是成效不大，从21年到去年底平均房价跌掉了1/4，直到这回全面取消，本地人买房的印花税从7.5%降到了1.5%，内地人从15%降到了最高4.25%，相当于直接把房价给你打了个9折，所以呢就直接引爆了香港的楼市。其实呢香港房子的买盘主要还是来自内地的，因为确实是有些优势的嘛，比如说资产的国际化配置，比如那边的贷款利息比较低，在美联储加息前只有2%左右，而且呢租金比较高，回报率比内地一线城市要强不少，所以呢就吸引了很多的内地资金过去。之前呢他们是通过了调控把需求给死死给摁住了，但是这需求只是被压制啊，它又没有消失掉。那现在市场预期美国接下来会降息，而内地可供选择的投资渠道又没有那么多，加上香港在持续搞各种人才计划，吸引了10几万的高净值人群，等到这个政策一放开，简直就是干柴碰到烈火，自然就爆发了。实际上不光房子，包括香港的保险等等的投资最近也都在持续回暖。能买香港房子跟保险的那都是内地的有钱人，他们的嗅觉灵敏度肯定是比较高的。但至于接下来这种火爆的情况还能不能持续呢？这个就需要观察了。反正目前来看只是成交量起来了，但是价格回暖的幅度并不大。只不过虽然内地北上广深的限购还在继续，但是香港外资撤离的这个大背景目前也还没有看到扭转的迹象。像摩根大通5号的时候还发了一篇研报，认为今年香港楼市的成交量会增加30%，但是房价仍然还有可能再下跌5%到10%。感觉中国有两个东西是谁来了都没招，一个呢是中国足球，另一个就是大 A 股。大 A 现在逼到国家队又出手了，上个礼拜五不是有多只央企 ETF 的成交量显著放大吗？像央企科技 ETF 比前一天放量7.8倍，央企创新驱动 ETF 放量4倍，谁干的呢？之后呢中国国兴控股发布公告说是旗下的国兴投资买的。话说要不是国家队出手，可能上周五 A 股就又见到3000点了。说起来真是奇怪哈，就人家的股市是涨涨跌跌，咱们的大 A 是涨涨跌跌跌跌跌，反正怎么都起不来。那针对这回的救市，政法大学资本金融研究院院长刘继鹏教授认为，其实现在中央政府决心非常坚定，就是一定要把大盘拉起来。但是呢其实利好也出了不少了，为啥决心这么坚定但市场就一直没有信心呢？刘继鹏是资本市场改革的重要推动者之一，他喊了几十年的资本市场改革了，但是 A 股一直是个不争气的吧，搞到刘继鹏现在的画风是干脆劝股民先别入市了，等制度完成调整跟改变了以后再说。但是咱们已经有2亿散户加6亿基民了呀，估计现在大多数都已经套结实了，就连胡锡进胡主编都被割了
韭菜，人家几个月前一边喊着对 A 股充满信心一边买入的，但是老胡最新一次晒账户是已经亏了27000了，所以搞得老胡都说我现在也不太敢表达自己对于股市的长期走势有信心了。那么关于 A 股的问题到底在哪里呢？在10月份的一次采访中，刘继鹏隶属了 A 股的高价发行、违规减持、一股独大等等各种问题，认为制度应该完善。现在咱们 A 股有5300多家上市公司了，数量世界第一，融资额世界第一，然后呢大股东频繁的减持，投资人怎么才能挣得到钱呢？刘继鹏说散户才是 A 股的上帝啊，咱们应该保护投资者的利益嘛。但是呢当下的市场结构下是交易所把上市公司当作服务对象，然后呢经济学家马光元也说，在一个成熟的市场中没有公司会抢着上市的，一家公司他要挣缺钱的话，他首先想到的不会是到股市里去融资，因为股市融资这个事情是很贵的，但是在我们国家居然上市是要排队的，只要上市就一下暴富了，所以很多的人他上市是奔着圈钱去的。咱们都知道制度上有问题，不过呢制度的完善这得一步一步来，可现在的 A 股你看这情况恐怕都得需要进 ICU 抢救了，所以怎么办呢？刘继鹏的建议是标本兼治，干脆就先让央行平准基金什么的入市吧，花上个3-4万亿来买股市吧，最好把指数一下拉到4000点以上吧，因为 A 股上涨1000点就可以带来25万亿居民的财富收入，那股市起来了，股民挣钱了，消费不就增加了吗？不就促进了实体经济了吗？这个链条在美国那样的成熟资本市场国家是屡试不爽的，而且大国崛起啊，必须要金融科技双链条发展，双链竞争相辅相成，所以股市是一定要搞上去的。然后呢，光砸钱也是保不住4-5千点的，早晚还会下来。所以呢，接下来还得赶紧抓紧时间完善制度。这个事儿就好比像是一个人生病了发高烧，你要救他的命，先要降温，赢得时间，然后再找到病因，去除病因。那明天又要开盘了，股民们的内心相信现在既忐忑又兴奋。虽然我们已经习惯了被 A 股各种毒打，但是两亿散户的自愈能力那真是极强的，只要给点阳光就会灿烂。希望大 A 什么时候真的能够被标本兼治，好让 A 股能够配得上中国经济世界第二的体量，更能配得上两亿散户对他的不离不弃。教培行业终于是有了正式名分了，教育部最新发布了教培行业的管理条例征求意见稿，对教培有了新的定位。什么定位呢？那就是在遵循公益性原则的前提下，促进素质教育是学校教育的有益补充。之前这几年哈，教培行业不管是学科类还是兴趣类，不管是大学生还是中小学都是限制的，现在终于给了个名分，这个名分太重要了，但是呢也给了很多具体的要求。在这里呢，我给大家把重要的部分简单概括一下。首先，意见稿明确了所针对的群体就是学校教育体系之外的面向社会开展的，以中小学生和3到6岁的学龄前儿童为对象，以提高他们的学业水平或者是培养他们的兴趣特长等等为目的，有组织的教育培训活动。那就是说像什么大学生想出国前提高一下英语之类的，这种培训就不在这个意见稿的限制范围之内。第二点，也是我觉得最重要的一点，那就是针对义务教育阶段的教育培训得登记为非盈利性法人。什么叫非盈利性法人呢？就是为公益目的或者是为其他的非盈利目的成立的，不能够给出资人、设立人或者是会员分配利润的法人，比如说学校、博物馆、基金会、寺院什么的，这些都属于是非盈利性法人。还有第三点，对于从业人员有规定，教培机构从事学科类教学的人员，像语数外这些学科的都得有教师资格，其他的非学科类的什么兴趣班之类的也得有专业资质。同时呢，幼儿园、中小学的正式老师不能够去兼职搞培训。至于教培机构使用的教学资料要报审批机构备案，非学科类的也要报相关的行业主管部门备案。第四，对时间有了明确限制，不能够在周末、节假日和寒暑假搞义务教育阶段的学科类的培训，不能搞等级考试、竞赛，不能公布成绩和排名，学校也不能把参加这些教培跟入学招生挂钩。还有第五，对于价格也有指导，学科类的校外培训要执行政府的指导价，至于其他兴趣类的要报审批机关去备案，至于是预收费的呢，要纳入监管，防止你跑路。想当年教培行业巨震，受到了系统性的冲击，像新东方这种行业龙头都只能转型做直播带货了，可以说这几年是整个行业的至暗时刻。但是呢，经过了这几年，大家也发现了教培的需求还是真实存在的，一刀切反而都转成地下了，更加的混乱，不利于管理。那与其如此，还不如加以规范呢，让大家卷起来也得有个度，否则呢也将会是整个社会的资源的巨大浪费。所以呢，在新规中规定，学科类的得有指导价，义务教育阶段的要登记为非盈利性机构，那其实就是把这个卷给封了个顶。在此之外呢，你会发现对于非学科类的，对于义务教育阶段之外的限制就会相对比较少了。总之呢，就是教培行业可以搞，可以有盈利，但盈利有限制，你要想再投资这个行业也可以，但你就请把这个事情当做是公益事业在做，当做是你在帮国家培养人才，不要再指望靠这个赚钱上市，其实呢也就是限制了这个行业的资本化。教培行业的这个靴子终于在除夕前一天踩点公布落地了，而且由于是在征求意见阶段，内容不排除会有调整优化的可能。从这个时间点上也会感觉到，现在对于这类限制性收缩性的政策的出台还是比较慎重的。明年的经济要怎么干呢？堪称年度宏观温度计的政治局会议上刚刚定调了，最大的变化就是去年强调稳和安全，今年强调静
和力。像2022年跟23年的经济工作定调都是稳字当头，稳中求进。24年呢是取消了稳字当头，更换回21年之前的稳中求进，还要以进促稳。那么在稳跟进当中选择了进，更加强调的是发展而不是被动的稳，是要以发展来促进稳经济稳就业，明年大概率要撸起袖子加油干了。那么在总体定调中，另外一个值得特别重视跟细品的词儿是先立后破。这短短4个字的信息量极大呀，因为我们以前经常听到的是先破后立，不破不立。那先破后立的意思就是说先淘汰落后再发展先进，但这回说的是先立后破，就是把完善既有的东西放在首位，把破除不适的东西放到第二位了，要确保政策的连续性。意思就是说呢，新的吃饭家伙都还没有拿稳呢，就把现在手里吃饭的家伙先扔了，这么做会出问题的。那么在这么重要的会议上提出先立后破，应该就是希望能够稳定各行业的预期，重新建立信心，让大家敢投敢干。那么华西证券认为说，当前我国房地产等等领域就面临着重大的转型，如何妥善处理破与立的关系至关重要。浙商证券则表示说，为了推动经济的平稳增长，预计24年城中村改造会进一步的放松，一线城市的首套房啊、二套房的首付比例也好，房贷利率也好，仍然都会有下调的空间，保障房的投资建设也有希望加快的推进。那至于说立的产业是什么呢？自然就是那些新能源、半导体、人工智能、自动驾驶等等，涉及到产业升级的新动能、高科技了。那么在这个稳中求进、先立后破的总基调下，会议指出，积极的财政政策要适度加力，提质增效；稳健的货币政策要灵活适度、精准有效。这里的变化就是，货币政策去年说的是精准有力，今年说的是精准有效，从有力变为了有效，看起来是略微有所温和了。但是呢，会上也提到了，24年要强化逆周期、跨周期调节。那从这个表述来看，依然还是表现出了强烈的宏观刺激的意愿。华西证券判断，在财政方面，明年的赤字率可能会比今年略微要低一点，今年是3.8%，那估计明年可能会在3.5%左右。货币方面呢，预计会存在着降准的空间，春节前可能就会操作一次。政策利率预计会保持稳定，或者是小幅降息10个 BP 左右。另外，在投资这个领域里面，对外开放被高度重视起来。从国际收支平衡表来看，外商对华投资上半年只有272亿美元，这已经创了1998年以来的最低点了。而对比一下2021年的这个数据是1740亿美元，显然这种趋势已经引发决策层的高度重视。从23年推进开放到24年扩大开放，说明明年在对外开放方面可能会有重大的进展。另外，今年还特地提到了多措并举稳定外贸。今年的前11个月，我国出口以美元计价累计增速是-5.2%，出口在今年也成为了拖累经济的重要原因之一。虽然说昨天公布的11月份的进出口数据，出口增速终于是由负转正了，但是未来仍然还需要稳外贸的举措。那么在消费领域会上说的是，要着力扩大国内的需求，形成消费跟投资相互促进的良性循环。可以看到最新公布的11月份的 CPI 数据同比下降了0.5%，这已经创了今年以来的新低了。当前储蓄率居高不下，对于未来的不确定性的担忧使得大家不怎么敢消费。那至于说明年在促进消费方面会有什么具体的措施，这个可能会在下一步的中央经济工作会议上给出答案。本来呢，上市只打算要13亿的，但是保荐机构硬是帮他募了64个亿，然后在上市一年半之后，公司总市值只剩下56个亿了。所以这到底是上市公司呢，还是财富粉碎机呢？这家公司叫万润新能，主要做的是锂电池正极材料的研发销售。2022年10月在科创板上市，保荐机构是东海证券。本来公司上市的时候只打算募集13亿的资金，结果在保荐人的帮助下，硬是寻出了299.88块的超高发行价，在所有 A 股中位居第二，最终呢从市场中拿到了64个亿，剔除掉发行费用之后呢，也还剩下61个亿。其实如果公司成长性好的话，发行价高也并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哈。问题就在于这家公司上市当天就破发了，收盘价只有217块，重签的股民每个人亏4万多，上市当天还就是它的最高点了。在经过一年半绵绵不断的下跌之后，股价最低跌破了40块。就算考虑除权的因素，相比发行价，累计跌幅也达到接近80%了。那如果有股民中了签之后一直拿着它的话，将要巨亏12万。如此巨大的跌幅，简直就是一个财富黑洞啊！股民交了64亿的钱，但是公司总市值只剩下56亿了。之所以跌得这么狠，主要还是因为业绩变脸的太快了。上市当年公司的每股盈利还高达13.85块的，但是转眼到第二年就变脸了。三季报就预告说每股亏了7.52块，预计全年每股亏损更是高达12块。那这里面到底是行业的问题还是公司的问题，大家自己猜啊。所以呢， IPO 里面的猫腻到底有多深呐？投行为了能够多拿保荐费，总是会尽量把公司业绩做好看一点，再把前景吹好听一点。可是那些参与询价的机构，人家都是行业内的精英，怎么能那么容易就被忽悠了呢？恐怕根本上还是利益的问题啊。反正公募基金帮人家抬轿子，又不是花自己的钱，而且上市之后可以融券对冲、转融通卖出等等锁定收益。另外呢，还有
大 V 居然曝光说 IPO 超募的话，保荐机构可以分成20%以上，参与线下报价的机构也能收到一笔感谢费。但是呢，针对这个说法，我也找一些圈内人问了，多数人是持一个怀疑态度的，因为这个事情核心的操作难点就是募集资金它得进入到专户，20%的回扣怎么做账呢？现在监管这么严，上市之后每年都要审计的，像这家公司超过50亿，那20%的回扣就是10亿级别，一旦查出来就得是牢底坐穿呐。当然也不排除一种可能性，就是这笔钱大股东逃了。但是不管是保荐代表人还是上市公司的高管，说到底这个事总得有人来办吧。大多数人也就是打工的，就算有胆量挣这个钱，可能也没有那个福气花，得把链条上所有人都摆平，这个难度恐怕也不是一般的大。那至于这个内幕真实性到底怎么样，估计新村长上来之后通过铁腕整顿应该会有相应的答案。而 IPO 高价发行的乱象也确实是到了非治不可的程度了，就像另外一位大 V 所说的，想把股市搞起来，关键还得搞明白钱到底是被谁给赚走了。这些超募的从市场中圈走的钱大概率是不会再回到这个市场中来的，而股民们挣到的钱则多半会继续加大对于股市的投入啊。有不少的中产正在变穷，以前我们可能总是会觉得这个中产阶级就是会逐步的往上走的，但其实中产阶级不是铁饭碗，可能一步走错就会掉下去。前段时间有一篇文章《中产阶级消亡史的警醒》，看过之后对我很有启发和思考，也改变了我的消费观念。那这个周末我想干脆就给大家分享一下这篇文章好了。首先，中产是怎么来的呢？中产阶级的出现来自经济的中高速增长，这个事儿在战后的日本和美国以及改革开放后的中国是非常明显的。由于经济在中高速的增长，很多产业它就给得起高工资，加上地产股市又都在涨，就会让很大一部分人群不光工资收入在大幅增长，同时资产也在大幅增长，这样一来就造就了一批中产阶级。可问题是，只有经济能够维持中高增速，有新的蛋糕分，中产才有好日子过。那随着经济周期发生变化，经济增速一旦下滑，就会有不少中产就此走向消亡。在日本、美国和中国这三个国家中，日本的中产阶级是最先消亡的。为啥呢？它原来那些优势产业，比如说像半导体，被美国给摁住了，电子产品逐步的被中国、韩国取代了，汽车产业又压错了方向。这几个优势产业没落之后呢，员工收入在快速的下降，同时90年代日本地产崩盘，股市大跌，当时平均房价跌了70%，就导致一批日本中产的财富大幅缩水。可问题是，他们背的那些房贷却不会缩水，要用一辈子甚至两三代人来还债。然后美国呢，是在2008年金融危机的时候，也出现了许多中产破产，跟日本一样，大部分人越来越穷，少部分人拥有极高的财富。也就是说，我们知道经济是有周期的嘛，有许多人他是赶上了一波产业红利，收入很高，从而呢就产生了虚假的财务安全感，认为这样的高收入会永远持续下去，花钱大手大脚，不注重积累财富。但实际上呢，收入快速降低或者是清零是随时都有可能发生的。可是他们会认为自己理所当然的就应该有这么多的开支和消费，要住好房子，要开好车，穿名牌。可问题是，这些消费里面其实有很多都是靠借贷实现的，比如说房贷。那一旦出现经济危机，当收入和财富积累两头都在减少的时候，现金没有办法维持这种生活，也不够还贷款的时候，就很有可能会失去一切了。那么怎么办才好呢？日本著名管理学家大前研一的建议就是，中产阶级要放下各种所谓的理所当然，理性消费，要降低对子女教育和自己养老的预期，放过自己，才能保证不会潦倒一生。同时呢，这个文章有一个很有意思的概念啊，就是投资的重点不是投什么，而是换。咱们应该多思考怎么样用你现在的这个现金去换取未来比较稳定的收入。比如说你花钱学习提升自己，保证你在时代产业的变迁中不落伍，又比如说你把现金投资到某些有固定回报的产业中等等，都算。那么一个没有消亡的中产阶级大概率做到了以下至少两点。第一，收入的增速可能不高，但是基数能够高于社会的平均水平。第二，懂得控制杠杆，起码没有在股市或者是房产的周期高点的时候入场。第三，理性消费，不去激娃，把省下来的钱换成将来的现金流。这篇文章的作者建议大家应该提前适应消费降级了，改变一下自己的金钱观和消费观吧，不要为商品的附加值买单。什么叫商品的附加值呢？就是商品的使用价值以外的东西。比如说你觉得穿耐克比穿安踏有面子，可是耐克要多付50%的价格呀。总之呢，就是应该回归到商品本身的使用价值上，多考虑一下自己的真实需求是什么。最后呢，我也想给大家总结四点。首先第一点，在当下这个时代，咱们一定要学会独立深度思考，不要随波逐流。第二呢，学会储蓄，不要攀比，只为真正的刚需花钱。第三，尽量让自己变得更加有价值。第四，不要轻易的投资和创业了，我觉得这个时代已经不适合大多数普通人创业。如果你能做到以上几点的话，相信您能够度过周期，等来春暖花开。大人看春晚，小孩打游戏，春节又进入到了熟悉的节奏了。但是呢，今年喜气洋洋的背后，恐怕在很多人内心的角落里会多了一点担忧，特别是广大的中产啊，左脚踩着房子，右脚踩着股市，这种不踏实的感觉跟普天同庆的日子有点格格不入。往年可能会默默对自己说一声新年好，但是今年这句话恐怕得变成新年好好打，祈祷所有的困难平安度过。
其实除夕说这些挺晦气的，但好在我们都是成年人了，总得面对困难，很多烦恼也没有办法跟家里人说，咱们就只能凑在网上吐槽吐槽，互相鼓励。我先来鼓励一句啊，大家不要灰心，新年一定比去年好。为啥这么说呢？今天央行公布了最新的社融数据了，大超预期啊，其中有两个是非常实际的回暖信号，一个是 M1 和 M2 的剪刀差在大幅的收窄了。 M2 指的是广义货币供应量，它通常用来衡量整体新增投放了多少的钱。 M1 指的是狭义货币，包括现金和企业的活期存款，它是经济周期波动的先行指标，可以及时的反映企业用款的松紧程度。那过去这一年，虽然 M2 一直在以10%左右的速度高速的增长，但是这个 M1 始终都没有跟上，两者就出现了很大的剪刀差，这在一定程度上反映了市场不缺钱，央行投放了很多货币出来，但是这货币没有变成实实在在的信贷，被企业和居民拿去使用，而是留在金融体系里面空转着。这代表了投资跟消费意愿都不足，造成了整个市场不缺钱，但实体经济缺钱的局面。可是现在呢，一月份 M2 增速是8.7%， M1 增速是5.9%， M1 环比增速提高了4倍多，同比增速已经赶上去年一月份刚放开始的水平了，代表在利率下降和信心恢复的作用下，资金正在加速的流入实体经济。那大超预期的 M1